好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全。在看完 CB300R 之后呢，我们来看看另外一台新车 ADV350。哦，我们稍微来看一下它的外观造型。哦，那我们现在发动，它有配那个 Keyless 系统，就是直接按下去，然后转开，仪表就会启动了。哦，那我们把它，糟了，发动呢有点尴尬，就是它一定要拉。右手又拉右手没有用，我们试一下，拉右手是没用的，一定要拉左手。所以我现在我要怎么办呢？我陷入困境。来，神之手，阿兵的神之手，来发吧。你们拿了来啊，有啊，有啊，有嘛？你看，我就说吧。哦，它是后轮的轮速感应哎，它一转油门，它时速表就会动了，挺有趣的。然后呢，右边的开关总成就是熄火开关，然后跟电发按钮嘛。然后左边呢就比较复杂了一点哦，上面这个是它的大灯哦，它可以远灯是往外推，然后往上推啦，然后切回来是。近灯，然后往下是闪烁那个超车灯，好，然后背面就没有了，背面就没有了，哦，然后这一边呢，哇，这是它的 TCS 的强度控制器的按钮，哦，TCS 的按钮，然后仪表这边就会显示它的强弱，OK，然后喇叭在这里，然后方向灯，哦，它一样打方向灯不会叫。哦，有打哦，不会叫哦。然后闪烁是两边哦，两边都会亮。OK，然后中间这个呢，就是它的那个上档 APP 的选单哦，你可以切换，对不对？它连线之后呢，应该是说它现在是控制仪表功能选单的那个上下按键，上下左右按键哦，这边。我们先看 Total 哦，Total，然后再来 Region，然后 Type A，Type B，Total 哦，就四个哦，它可以再切换成上面 A B，好，对不起，这几个选项我都不知道是什么，我都忘记那些。符号代表的意思，然后最上面那个是电压，然后它仪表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哦，它仪表这边就是刚刚那个 TCS 的强弱嘛，然后这是油量，然后这是转速，然后中间是时速，上面是里程，不，上面是时间呐，然后这边是电压哦，这边是电压，时间电压，然后这边就是第一个可以选择可以改的那个时间，我不太确定这个时间是改什么，它有两个。然后这个应该是油耗吧，对啊，但是有两个 A、B，我不太确定什么意思。对，然后再下来是 total，然后这应该是剩余里程，然后单趟 A、单趟 B。OK，好，仪表介绍就先到这边。它还有一个怎么讲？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，可以连它仪表可以连接他们家的一个 app。然后那个 app 呢，就是在这边其实不太好讲，因为我的手机正在录音。对，好，然后呢，可以看到这边有弄一个仪表，下面这边有弄饰板，这边有弄个纹路，点点的纹路，然后写 ADV。然后呢，内装的纹路是六角形的点点，好，应该看得出来。然后一直延伸到油箱盖这边，油箱盖这。哦，阿斌刚补充了一下，他的汉达的那个 APP，他现在目前只有。就是对应安卓的系统，苹果没有，对，还在开发中，对，可能用苹果用户要稍等一下，哇，真的太开心了，终于有安卓领先的地方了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前叉呢是秀瓦代工的哈，秀瓦代工的那一组导叉，对，然后呢开关这边就是一定要关电门，然后你才能开车厢跟油箱哦，然后车厢刚刚已经拍过照片了。
我再补在旁边给大家看，可以放两顶安全帽没有问题，而且还中间还有很多的空位。然后我们现在放了一堆杂七杂八的东西在里面，然后包括我们家的 R3 包包 ，R3 就已经20公升了，然后前面还可以放一堆有的没的，实在是有够大。好、哦，好，然后左边是开车厢嘛，然后右边是开油箱。哦，油箱的那个阻尼感真棒。然后油箱盖呢，你把它打开之后呢，它上面有做一个可以放的那个孔，所以你就可以安全的放在这边，不用怕它会滑落，很贴心的设计。好，我们把它盖回去。哇，我的汗滴下来了。好，然后它的脚踏呢？哦，我上车。嘿，哎，我上车。它的脚踏呢，其实算蛮好踩的，而且它有斜踏板，它有斜踏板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嘿，它有斜踏板，然后往后。往后踩其实有点微妙，它是有点微妙的感觉哦。对，它往后踩是有点悬空的，但是还踩得住啦，还算踩得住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还行。然后重点是可以斜踏，我觉得就舒服很多。然后椅子呢略硬，椅子的感觉是略硬啊哈、哦。对，然后后扶手就是铝合金的哦，应该看起来是可以扩充，对，因为这里有孔位。这里有四个哈，一边各两个，有四个孔位，应该是可以扩充它那个后箱架了。然后尾灯呢？哦，我们打开来，一样再开一下电门哈。尾灯哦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有一个我觉得很，从照方看起来很像 TL， 哈哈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然后我们往下看哈，空滤蛮特别的，它这边有写一个 ESP Plus 哦。对它，然后它的开孔是朝后的，它不是像一般的设计是往前，或是拉到那个引擎那边。对，它是比较特别，它是往后开孔，然后进气是从这边吸。对，蛮有趣的。然后呢，它的传动盖呢是做两层的，烤漆件跟内装件，哦，蛮有质感的，它有层次感。然后避震器很长一支，非常的长，预载不能调，但是有挂屏，然后跟是秀瓦代工的哦。大大的秀啊，就赢了一半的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，好，这边呢排气管，嗯，也跟 Forza 不一样，它的饰盖做的比较漂亮，也是有层次感的饰盖。这个是塑胶件，这不是金属件哦。然后它就是有做层次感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呢，卡钳后卡钳是一样是尼性的，好不好？这样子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，因为我自己也看不到哦。就是稍微照一下，如果看不到就怎么讲，我再附照片。好了，算了，你们去看粉专的文章吧。然后呢，后侧壳呢，两侧都有贴这个哦 ，ADV350 的名板，我觉得蛮有质感的哦。这个名板做的蛮有质感的 ，ADV350。好了，然后呢，附水箱观测孔在这边，但是。真的太低了，我趴不下去哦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前面这组金筷子。金筷子真的看起来就是爽，就是漂亮。然后呢，也是秀瓦代工的，有没有看到秀瓦代工？然后轮框呢，它用一个很类似钢丝的造型，但是是铝框哦。它用了很多热条，这个要怎么形容呢？非常多热条去营造那个钢丝框的感觉。我记得这好像在 CB1100RS 上面用过这一招。好，然后前导叉配上它的前刹车是尼信的单二活塞，哦，非常不错。好，那外观的介绍大概就到这边。欸，我刚好讲大灯吗？还没耶，好像还没耶。对啊，好，那我刚刚有先发动了吧？所以它大灯应该是亮的哦，大灯是亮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灯眉，真的是要求漂亮哎，哦，有一种愤怒的感觉哦。然后我们开远灯看看，开远灯，哦，开了远灯，感觉眼睛更有神了，从小眼睛变大眼睛，然后一样配那个灯眉，杀气十足。不说我还以为是防晒，这个角度。哦，不说会以为是防晒，真的超屌的。好，那 ADB 350的外观介绍就先到这边了啊。起身感受呢，要是我的素材收得够的话，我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。好，大概就先这样啦。我是阿全，我们路上见，拜拜。